他一进去就发现屋里有一圈的人都看向他，好多人呢。苏月瑶顶着众人的视线走到中间的位置，想要弯腰给女皇行礼，女皇立马打断：不用多礼，苏月瑶，你肚子里是双生胎，不同父。回陛下，臣不能确定，但是臣有深院后，主君和侍君同时都出现了干呕恶心的症状，他们只是最近才有所缓解。给苏月瑶赐座。陆院首，你们去给苏月瑶把脉。遵旨。陆院首立马上前开始把脉。院首先别说，其他人去把脉。接下来的半个时辰，所有的御医都给苏月瑶把了脉。苏月瑶的脉象确定了吗？陛下，苏女君的脉象确实是双生胎。之前苏女君脉象较弱，一会儿强一会儿弱，如今确实是有2胎的脉象，而且臣觉得苏女君肚子里的孩子有可能是一男一女。女皇听到脸色带着喜色。这时候在女子有孕极低的情况下，苏月瑶怀了双生胎确实是能安定很多人。你们有其他想法吗？陛下，臣之前并没有给苏女君把过脉，所以不知道之前的脉象是如何的，但是臣把的脉象2胎都很平稳，臣觉得苏女君有可能是双女或者双男。陛下，臣觉得苏女君肚子里的是双男。陛下，臣觉得是双女。陛下，臣觉得是一女一男。苏月瑶静静地看着他们说她肚子里的孩子是女是男，有些无奈。这脉象还能把出来男女？这么说，能确认苏月瑶肚子里的是双胎？是的，陛下，臣等能够确定。好，好，能确定就好。苏月瑶，你成功诞下双胎，可是大工程。大功臣，生了双胎就成大功臣了，这是不是也太夸张了些？陛下，臣只是运气好了些。陆元首，你们都退下，今日之事不得外传，朕会亲自下旨公布。臣遵旨。陆院首和御医们都跪下行礼，退出了御书房。如今女子有孕力低，有几个州府都不稳定，你怀了双生胎的事情传开的话，最起码让百姓们看到了希望。陛下，臣怀双生胎的消息能不能不要公开？一旦公开，臣怕是没有安生日子了。你是怕不安全是吗？朕已经打算在禁军中拨出来50人守着你的府邸，暗处朕会派安卫守着，凤羽卫会全面负责你的安全。日常生活上，你帮桓家裴家公子娶进门也才几位，你的后院里涛儿、益阳还有荀家公子武功高些，但是他们又不能随时守着你，其他的人更是不太行。朕再给你物色几个武功高强的士军伺候在你身边。苏月瑶听到两眼一黑，差点晕了。这是保护吗？这简直就是监视，还给他物色武功高强的士军，这不是保护，这是要了他的老腰啊！陛下，臣就是不想如此，才不想要公开。臣的府邸平日是有人护着，之前陛下答应臣的，不会再强制给臣郎君了。苏月瑶，你知道你如今的情况吗？整个凤鸾国已经有20-30年间没有出现过女子怀双生胎的情况，20-30年前怀双胎的也特别少，而且以你的脉象来看，甚至更有可能会是一胎是女子。如今生下女子的年纪都在30岁左右，而你还未满18岁，这意味着什么？你下一胎、下下胎都有可能生下女子。今日一旦这消息确认了，整个凤都所有世家都会盯着你，甚至会有那些传承1000年的并未入朝的世家。苏月瑶，你能挡多久？陛下，臣不知道能挡多久，但是我只知道我不愿去。他们还能按着我的头逼我吗？我只是一人，一个女子，就想和喜欢之人过安生日子。如果连这都做不到，那我还不如直接死了，免得被人圈养起来做生育的工具。苏月瑶，你放肆！陛下息怒！陛下息怒啊！南风和内官全部跪在地上，苏月瑶笔直地站在那里。苏月瑶，朕不是在跟你商量，而是直接给你下旨，
你想抗旨吗？是想你府里的人给你陪葬吗？那陛下直接把我们都下狱吧。我既然不想娶，就是不想娶，即使陛下下旨也是一样。苏月瑶，来人！陛下，苏女君如今有了身孕，怀着双生胎，脾性大了些。苏月瑶，朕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要不要听朕的安排？只是保护你的弑君而已。我不会让我的后院无休止的进人。如果陛下是想要人保护我，可以安排高手在我身边保护，但是如果陛下非要赐婚，我绝不妥协。还是说陛下今日试着安排弑君，下面就准备给臣赐婚？您说的不错，消息一旦确认，有些子嗣不丰的世家会想安排他们的公子进我府上，如果得我喜欢，以后就有机会给他们生孩子，不是吗？苏月瑶，你身为女子，生育子嗣本身就是你要做的事情，多娶郎君到底哪里不好？陛下，我没有不想生孩子，我只是想给我喜欢的人生，是我自己决定要给谁生，而不是你们要求我给谁生。我如今已经取够朝廷要求的郎君人数，如果这一胎有女子，那我还算是超额完成的。苏月瑶，如今你怀了双生胎，很多事情并不是你想要如何就能如何的。陛下，我要求不多，就请您不要给我下旨赐婚。那些世家想要我娶他们的公子，让他们找我。这胎我已经经了2次，如果再经一次，他们怕是难出生了吧？陛下，凤羽我也会保护好苏女君。如今苏女君养胎平安到生产才是最重要的。女皇沉思地看着苏月瑶，她确实打算赐几门世家的婚事。如今有些世家女生育率低，更有几家连女子都没有生出来。苏月瑶已经是她这派系人，更能为她笼络人。算了，如今她有孕，不想娶就先不娶，把人逼急了出了事儿，就真的竹篮打水一场空了。南风，从今日起，凤羽卫全力保护苏月瑶，直到生产。臣遵旨。苏月瑶，朕只保证拦着那些世家不下赐婚旨意，他们要是用了手段，朕就管不了了。明日上朝，朕会把你怀双生胎的消息下放全国。陛下，我知道了，世家的手段我会自行解决，多谢陛下。他觉得这凤都怕是不能待了。女皇如今只想要自己利益最大化，她之前还想，她画的武器、写的兵书、书籍会让陛下有一丝维护，没想到女皇从未想过她的才能，真是越想越觉得可笑。如今她不下旨赐婚，只是不愿意动强，是怕她激动，肚子里的孩子会出事。一旦她生产后，女皇就不会再妥协一分，她是应该好好想想退路了。苏女君，陛下只是想让你多娶夫而已。南风，你一个西晋封家后人，陛下当年可是下旨将你封家全部流放的，你就这么死心塌地地护着陛下？陛下是想要他多娶夫吗？陛下是想用他笼络更多的世家，让他沦为那些世家的生育机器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我还知道，谢家、杨家还有萧家倒台，你也都在背后出了手。看来那些背后针对谢杨萧3家的背后势力就是苏女君的人了。那位弑君不只是赤沙阁的杀手那么简单吧？南风，你是想找陛下报仇，还是只想弄死谢家？不管你想干什么，我都出手帮你，如何？那你要什么？接下来一直到我生产，我安排的所有事情你都不准禀告给女皇。如果我要推翻女皇的执政，扶持皇太女，你会帮我？什么？皇太女？你认识皇太女？皇太女的生父和我母族南家有些关联，如今的女皇自私自利，疑心很重。世家为何握着权力不放，就是知道女皇的为人，一旦放下就是他们的死期。我们凤家就是女皇的猜忌，背后从头布局的都是陛下。谢家、萧家都是他故意给的消息，还装着被逼下旨。我从未见过皇太女，不知道她的为人如何。如果我帮了你们，到最后你们卸磨杀驴，可不就惨了？这个苏女君不用担心，等皇太女继承皇位后，我会入你的府邸。你入我府邸，我还不想要呢。再说，陛下只有皇太女这一个继承人，皇太女什么都不干，陛下以后也会把皇位传给她，不是吗？话虽如此，按照女皇的年纪，她还会当政至少10几年。
苏女君打算这10几年就一直被陛下要求着娶夫，受着胁迫？你都经历了那么多，你就不能等个10几年？我等不了那么久了。南家和封家流放的族人已经10不存1了，如果经历10几年，南家和封家只会剩我一人，如此还复仇有何意义？你如今有人，为何不派人把族人救出来？那里有陛下的暗线，还有我舅舅大伯他们不愿意被当作乱臣贼子一般隐姓埋名苟活着。苏月瑶听到这里彻底无语了。苏女君，不用现在给我答案，可以好好想想，也可以让你背后的势力去查我到底说的是否真实。还有事成入你府邸是我的诚意，并不会让你娶我，我可以当做护卫下人都可以。我会好好想想的。马车到了苏府。苏女君先进府吧，凤羽卫会调金瑞过来，还请苏女君安排好我们住的地方。阿瑶，没事吧？我们先回府。没事，我们进府说。多谢卫士送我回来，你们住的地方我稍后安排。好的，苏女君。南风行礼退下了。桓公子，有些事情我有事要和你说清楚，还请你在府里多待一会儿。春日，去裴府请裴公子过来，就说我有要事要相商。还有去文人馆把巡策军叫回来，去禁卫军请崔策军回来。旗主，益阳那边已经派人去说了，浩轩的文人馆要等下课后才能进入。苏女君，我去文人馆吧，1个时辰，巡策军会和我回来。那就有劳桓公子了。不用。星辰呢？阿瑶，星辰这2日有事，我得到消息第一时间就已经去了凌雪居给里面的人报信了。好，芊芊，以后府里安全会由风雨卫接管，在前院安排他们住的地方，最好集中一些。我让春雨安排。记住，不是吧？我没事，我刚从皇宫回来。你先坐，我有事情要说。好。近日我有身孕一瞬间就传开了，南风已经保证不是从凤羽卫传出去的。你们我也相信，难道是咱们府上还有内奸？如果有这人，必须要查出来。记住，世少阁已经把消息给了我，我还没有看，你等一下。好。记住，消息先是在西城传开的，昨晚就已经在其他几个城区传开，世少阁从昨日就已经开始追查了。这消息不是府中传出来的，应该是无意的。无意的？陆院守前2日坐诊了一位有孕的女子，脉象强而有力，他当时就随口说了一句，女子有孕就应该是这样的，怎么可能一弱一强的？但是那名女子说了一句，她的祖母当年见过怀双胎的，早期的脉象是如此的。之后药堂的其他大夫立马好奇地问了陆院守，他是不是把了这脉象。陆院守当时什么也没有想，就说了出来。陆院守说出来后意识到不对，让当时药堂所有人封了口，说这不确定，过几日他会再来给你把脉。但是当时那个有孕的女子虽然承诺不乱说，但是她晚上还是给她郎君们说了。之后在西城传开了，还有人说一强一弱的脉象是一男一女，或者2个父亲等等。苏月瑶听完彻底无语了，怎么就这么巧呢？但是谢阳2家知道了，又专门派人去散播传言，桓家围攻你的那些百姓，有一部分是他们安排的。苏月瑶刚想说什么的时候，玄浩轩、崔阳、桓延熙、裴玉琪也都过来了，纷纷向苏月瑶行礼。你们不用多礼，都坐下吧。几人坐了下来后，苏月瑶先是把她和女皇说的话说了一遍，之后说道：陛下如今想要我多娶夫，之后一直生孩子，但是我不想，而且我不打算再留在凤都了。浩轩、桓公子、裴公子，你们的家族又都是陛下一派的，我不为难你们。要是你们不和我一起离开凤都，我可以和你们。七叔，我当初一直都是四处游历，我也是为了你才来到凤都。如果你要离开，我和你一起。苏女君，玉琪嫁给你后，属于我的家业我会带走，其他都是我妹妹的，所以苏女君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苏女君，我可以跟你离开，但是桓家的事情我需要安排一下，而且我保证今日谈话不会告诉桓家任何人，包括我的父母。但是苏女君，我想我们的婚事如期举行。好，我会如期娶你和玉琪的。陛下明日会在朝堂上公布我怀双生胎的事情。虽然陛下已经答应不会再赐婚，但是世家的动作他不会多管，我们自己解决。我既打算要离开凤都，
陛下一定不会轻易同意。我们要偷偷的准备离开，而且你们明面上的产业也不能大幅度的动。还有，我们去哪儿是一个问题。阿阳，我们还要离开凤都，户籍要提前拿出来，还要开具路引，这不好解决。妻主考虑隐姓埋名吗？当然可以，这样我们还省了不少的麻烦。距离凤都200里有处山谷，里面有处庄子，记住，我们可以去那里。那里朝廷不管吗？灵秀山庄是你的？那处山谷一直有大型动物出没，朝廷和百姓几乎不会上山。我也是偶然上去的，发现山顶地势平坦，风景很美，就安排人在那里修了一处庄子。这几年越来越完善。苏女君，最主要的是那处山谷多雾，易守难攻。既然那么隐秘的山庄，裴公子是怎么知道的？行商的世家会知道，是因为灵秀山庄每年都会出售檀木，裴家就是去买过一次。之前听说山庄的主人是名江湖人士，不喜露脸。这没想到是新城郎君你啊！如果妻主想要摆脱女皇的制约，最好的就是在生下孩子前离开。我可以给妻主，包括各位郎君们准备新的户籍。星辰，过了2个月后，妻主的肚子会大些，而且身子会比往常要弱一些。这时候赶路好吗？好不好不知道，但是真的不想留下来，被逼着纳人娶夫。月瑶，这边我们要是走了，陛下一定会安排人追的。如果我们都和你上了山，陛下用我们的家人要挟，月瑶怕是会很被动。如今凤羽卫要入住府里，很多事情避着他们也会增加我们的难度。如今后院的郎君太多了，离开都是一件困难的事情。如今朝廷对女子保护很多，苏女君可以和陛下好好谈谈，陛下也不能强制要求您什么。如果陛下给您赐世君，苏女君直接在后院找几个院子安排他们就好了。世家虽说想要子嗣，但是生不生决策权在于您手上。但是如果我不能给他们幸福，就不想娶他们。而且我想要的感情是相互的，而不是他们抱着利益来的。环颜希没想到苏月瑶会说出这样的话，有些震惊，又有些不可思议。环公子，我娶易阳和浩轩是因为我们之前相识，他们有真心待我，所以当初陛下让我选的时候，我选了他们。也因为我之前对他们也带着好感，裴公子更不用说，他很好，我也喜欢。但是环公子你不同，我们还没有成亲，而且你们环家一直是拥护陛下，所以你要考虑好。苏女君可以相信我，我想嫁给你是真心的，我不会做出伤害你的事情。环家以后家主也不会是我，所以我可以彻底脱离环家。苏月瑶没有想到环颜希会这么坚持的要嫁给他，我会如期娶你。有些事情我还要想想，你们都先回去吧。离开凤都的事情不是一瞬间就能做到的，而且关于南风说的话，他并没有打算当着崔阳他们面前说。崔家和环家可是一直都是陛下派系的，万一他们2人有一丝的不仁告诉了陛下，南风和他都不会好过。月瑶，陛下已经传旨了，禁军接下来的任务就是守着这里和大皇子府。我已经让我的副将去调禁军过来了。你们守着外面的人有多少人？府邸的大门还有围着院墙巡逻的，加上大皇子府，大概会有100多人。凤羽卫他们守着宅子里面，他们预计会有多少人？月瑶，凤羽卫的人数只会多不会少，你的身边怕是也会有人每日跟着。还有，陛下应该暗处也会派人守着。虽说你身边的人多了，但是你的行为行动都是不受限的，只是出门的时候暗处的人和身边跟着的人会多一些。陛下会不会让暗卫打探消息？应该不会的，这些暗卫不会进入主院，他们只是远处保护月瑶的安全而已。易阳，你先去忙吧。苏女君，我回去会和家父商量成亲的事宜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要嫁给你。环颜希说完话也行礼离开。妻主，你未说完的话是要避开他们吗？你们都猜出来我还有话没有说，但是我下面要说的话，我不确信易阳和环公子他们2个会站在我们这边。妻主，你不会要反了陛下吧？这话你都敢说，你自己不要命，别连累妻主。远景的想法很超前，但是如今应该还不用做到乱臣贼子的程度。之后苏月要把南风的话说了出来，几人听到都沉默了。妻主，这些事情你为何不避开我？因为在我看来，
殿下是可靠的，我能留下你们，就是完全相信你们。益阳和桓公子，我并不是不相信他们，而是他们的家族太过于忠于陛下，我不敢冒险，更不敢为了你们冒险。七主，如果真的到那一步，你不要因为我而心软。到不了那一步，我从头都没有想过要伤害陛下，我只是不想被逼着成为他笼络其他世家的工具，而且我更怕他们一直想要我生孩子。南风的话，我们还要去证实真假。如今我们掌握着主动权，如果南风说的是真的，要想实现女皇下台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还有太女殿下，年纪还是太小了，如果扶持她上台，就必须有首辅大臣，这人选很重要，不然搞不好女皇势力弱了，世家的权力更大，到时候我们还是要受制于人。而且我觉得有些世家的手段也不光彩。阿瑶，你都明白，这路不管如何走都很艰难。众人都有一瞬间的忧伤，但是我不抗争一下，以后就半分由不得我了。西主如果想要摆脱这样的境地，好走的路就是让凤鸾国边境乱起来，陛下无暇顾及你，我们就能顺利的离开。不行，如果这样，凤鸾国的边关百姓就要遭殃，而且战事一起，各个方面都要受到影响。那用边关4城城防图威胁陛下呢？星辰话落，所有人都看向他，没想到这样的东西都握在他的手里。城防图关乎一城百姓的性命啊！如果这样，就是和陛下彻底宣战了。西主，这就是你要做的抉择。如今女皇就是利用你，想要女皇心甘情愿地放弃这唾手可得的利益，那就必须有更好的筹码，或者让她不得不放弃。女皇的势力不外乎那些拥戴她的世家们，嗜杀阁可以慢慢逐一击破，但是速度不快。南风的事情，嗜杀阁会彻底调查清楚。封家家族被陛下流放后，如今死伤很多，几乎留存下来的族人很少，这是嗜杀阁最新传回来的消息。南家家族我会派人尽快查清，还有皇太女到底和南风有没有关系。苏月瑶听着星辰说的话，有一瞬间的呆愣，他心里有些说不上来的滋味。星辰好像真的在想法帮他处理任何麻烦。那城防图肯定是很难得到的，是嗜杀阁和朝廷对抗最后的护身符。有这个，陛下即使知道星辰背后的势力，为了城防图也不会轻易对他们如何。但是他为了他把这么贵重的城防图交给陛下，威胁他。他的心里一直又忘不了当初他们成婚时他那么折腾他的情景。虽说他们如今关系缓和了，但是他的心，他的身体下意识的还是有些惧怕他。有他在时又觉得很安全，这种矛盾情感他有时很烦很烦。但是他不敢表现出来一点，因为他怕他和星辰又回到之前那样的情况。但是每次要用到他的势力时，他的心里又有些不是滋味，不知道这是不是内疚。心和倔强